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，家是温暖的港湾，是我们放松身心、享受生活的地方。然而，您是否想过，这个看似温馨的空间里，可能隐藏着一些对健康不利的因素呢？近年来，过敏性疾病的发病率呈上升趋势，像过敏性鼻炎和哮喘等，严重影响着人们的生活质量。耳鼻喉专家黄雪坤医师指出，这些疾病往往与吸入性过敏源有很大关系。家居环境中常见的吸入性过敏源主要有尘螨、蟑螂、猫狗等动物的皮屑、霉菌、花草以及家庭装修材料挥发出的甲醛等6大类。当家人频繁出现咳嗽、咽痛、鼻塞、打喷嚏、流鼻涕、皮肤瘙痒等症状时，很可能就是这些过敏源在背后作祟，而这些过敏源就常常隐藏在家中的各个卫生死角里。接下来，就让我们逐一揭开它们的神秘面纱。健康风尚，带你在健康的道路上如风畅行。大家好，我是思琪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，请点赞和订阅我的频道，你的关注是我们制作节目的动力。首先，我们来到卧室。为了美化家居环境，不少人喜欢在卧室摆放一些绿植，让生活充满生机。但您知道吗？卧室里的这些绿化有可能成为健康的隐患。想象一下，开着空调睡了一夜，清晨醒来却感觉咽痛、鼻塞，甚至喘不过气。这时候您可就要警惕了，很可能是摆放在卧室里的花草在捣乱。开花植物的花粉是常见的过敏源，对于过敏体质的人来说，吸入花粉后容易引发过敏反应。而且，花朵凋谢后的落叶，如果不及时清理，在适宜的温度和湿度条件下，就会成为霉菌滋生的温床。霉菌孢子在空气中飘散，一旦被人体吸入，同样会引发过敏症状。那么，我们该如何应对呢？对于容易导致过敏的开花植物，最好把它们请回阳台，那里才是它们的最佳生长环境。虽然绿叶观赏植物引发过敏的情况相对较少，但如果您对草叶过敏，也最好不要让它们留在室内。另外，对于那些对霉菌过敏的朋友，家里最好不要种植经常需要浇水的喜阴类植物，因为这类植物需要保持较高的湿度，而潮湿的环境恰恰是霉菌最喜欢的。告别卧室绿化这个卫生死角，我们再把目光投向家中的潮湿区域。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，有很多地方容易出现潮湿的情况，比如不常清洗的洗衣机、像内槽和下水管口，还有浴室、卫生间的马桶周围等。这些地方都是霉菌的最爱。霉菌孢子在空气中四处飞舞，一旦被体质敏感的人吸入鼻腔，就会引发过敏反应。洗衣机在长期使用过程中，内槽会积累大量的污垢和水分，这些污垢为霉菌的生长提供了丰富的营养物质，而潮湿的环境则是霉菌滋生的温床。同样，浴室和卫生间由于经常接触水，湿度较大，如果通风条件不好，霉菌就会迅速繁殖。为了应对霉菌的威胁，我们需要定期彻底清理洗衣机内槽。现在市面上有很多专门的洗衣机清洁剂，大家可以按照说明书的要求进行清洗。同时，洗衣机周围不要堆放杂物，保持地面干净，这样可以减少霉菌滋生的机会。对于马桶周围，要定期进行清洗，并且保持潮湿区域的充分通风。在清除霉菌方面，我们可以使用漂白粉清洁，用漂白粉或其他清洁剂清洗卫生间及垃圾箱。如果发现衣物发生霉变，要尽早扔掉，避免霉菌扩散。另外，要保持室内干燥，地毯应注意防潮，食物也要合理保存，防止霉变。每周清洗一次浴帘，也可以使用含有抗真菌药物的浴帘，并且经常清洁浴具表面，从各个方面杜绝霉菌的滋生。离开潮湿区域，
我们走进厨房。厨房这个美食的诞生地，却也是过敏源的重要藏身之所。厨房的垃圾桶、清洗池周围等地方，由于经常接触水和食物残渣，潮湿且难以清理，容易滋生霉菌。而操作台面、地面、角落里掉落的食物残渣，又成为了蟑螂家族的食物来源。特别是微波炉和烤箱下面，这些温暖隐蔽的角落，是蟑螂最喜欢藏身的地方。蟑螂不仅会传播细菌，其排泄物和蜕皮也是重要的过敏源，对人体健康危害极大。朋友们，请订阅我的频道，第一时间收获健康新资讯。从厨房出来，我们来到客厅和卧室中常见的家纺区域。沙发、抱枕、布偶、地毯、窗帘等棉质家纺，为我们的生活增添了温馨和舒适，但它们同时也是尘螨最爱的乐园。尘螨喜欢生活在温暖、潮湿、阴暗的环境中，而这些家纺正好满足了它们的生存需求。尘螨的排泄物和尸体是强烈的过敏源，长期接触可能会引发过敏性鼻炎、哮喘等疾病。想象一下，我们每天坐在沙发上，抱着抱枕，晚上睡在铺着地毯的房间里，却不知道周围可能布满了尘螨，是不是有些可怕呢？那么，我们该如何对家纺进行除螨呢？这里有7招供大家参考。第一，如果家里有过敏儿童卧室内尽量少摆放布偶、抱枕，减少尘螨的栖息地。第二，在清除打扫沙发等棉质家纺时，要用湿抹布或特制的除螨抹布，这样可以避免灰尘飞扬，让尘螨无处可逃。第三，要经常给衣物清洁除尘，勤换勤洗，减少尘螨在衣物上的附着。第四，家居纺织品每2周用55摄氏度以上的热水洗一次，这个温度可以有效地杀死螨和去掉绝大多数螨过敏源。第五，平时将玩具装在防尘的盒子内，不要放在床上或地板上，尽量不要让孩子抱着玩具入睡，减少孩子与尘螨的接触机会。第六，如果一定要使用地毯，可选择使用可机洗的棉毯、印度手纺纱棉毯等，并且每天用真空吸尘器打扫一次，及时清除地毯上的灰尘和尘螨。第七，对于毛绒玩具，可以用保鲜袋包装，在-17摄氏度至-20摄氏度冷冻至少24小时后，再清洗这些物品，这样可以去除死螨和过敏源。解决了家纺中的尘螨问题，我们再来看一看家居装修和摆件方面。随着人们生活水平的提高，对家居装修的要求也越来越高。然而，家居装修材料中的甲醛和香薰蜡烛、精油等都是挥发性物质，它们不仅是过敏源，也是主要刺激物。甲醛是一种常见的室内污染物，它会持续从装修材料中挥发出来，对人体健康造成危害。长期接触甲醛可能会导致呼吸道疾病、皮肤过敏等问题。而香薰蜡烛和精油虽然能让房间充满香气，但对于过敏体质的人来说，却可能成为引发过敏反应的导火索。为了减少这些过敏源的危害，我们在装修时要使用质量合格、低甲醛的装修材料。装修完成后，要至少通风3个月再入住，让室内的甲醛等有害物质充分挥发。入住后，也要保持开窗通风，让室内空气保持流通。对于过敏体质的人来说，最好不要使用香薰蜡烛，避免接触可能引发过敏的挥发性物质。接下来，我们关注一下凉席和床品。在炎热的夏天，凉席是很多人必不可少的床上用品。然而，如果清洗不彻底，凉席就可能成为小虫和尘螨的栖息地。凉席的缝隙中容易藏有皮屑、灰尘等，这些物质为小虫和尘螨提供了生存的条件。同样，床品如果长期不清洗更换，也会滋生大量的尘螨。我们每天晚上睡觉，身体会分泌汗液、皮屑等，这些物质都会附着在床上用品上，成为尘螨的食物。
为了保持凉席和床品的清洁卫生，我们要养成良好的习惯。凉席要每天擦抹，定期用热水洗和在阳光下暴晒，利用高温和紫外线杀死小虫和尘螨。毛毯、床垫套每2周用55摄氏度以上的热水洗一次，枕头、棉被等也可置于阳光下暴晒，让阳光为我们的健康把关。最后，我们来看看宠物笼。对于很多喜欢养宠物的朋友来说，宠物就像家人一样。然而，宠物居住的笼子却是皮屑毛发的聚集地。猫狗等宠物在日常生活中会不断的脱毛，它们的皮屑也会随着毛发脱落。这些皮屑和毛发中含有过敏原，即使在动物搬出笼子后数个月，过敏原依旧存在。当我们靠近宠物笼时，就可能吸入这些过敏原，引发过敏反应。对于对动物皮屑过敏的患者，最好的办法就是远离宠物。但如果实在割舍不下与宠物的感情，我们可以对猫狗从小进行训练，禁止它们上主人的床。如果一定要养宠物，可以把宠物放在阳台，并且定期给动物做毛发清洁，定期清洗动物的笼子，减少过敏源的产生。朋友们，家中的这7大卫生死角看似微不足道，但却可能对我们的健康产生重大影响。尤其是中老年人，身体抵抗力相对较弱，更要关注家居卫生，及时清理这些卫生死角，减少过敏源的滋生。我是思琪，让我们携手同行，将健康生活进行到底。如果您有任何问题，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我们下期节目见。